鱼塘早就没有了呀，不是你们上周很早就知道了吗？ 没事，佳佳，不用不开心，你看到我这个事，你可能就开心了，是吧？一下子心里就平衡了。还没有吧？ 那一会儿，一会儿我带你上大分，带你吃鸡儿。欢迎梁一。 用我的痛苦换来大家的快乐，是吧？哎呀，还敢下来？又是插一枪，我真醉啦！ 哇，我吐了呀！